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电子小吴，又收到粉丝发来的一个车用裂变器啊，让出个视频学习一下。这个裂变器明显是拆过的，少螺丝，然后这个也没有扣好，电源的输入端也是拆掉了的，螺丝打掉，打开看看什么情况。好了，主板已经拆下来，我们看这个位置是有维修过的，然后还有这边，这里好像缺了一颗电阻。其他嘛是没有动过。老规矩，测量一下输入端，没有短路；测量输出端，正常。接上开机启动线，直接上列测试。接入电源，电流为0，正常。闭合开关没有反应，也没有电流，证明整机没工作。测量一下直流高压，肯定是没有的。测量辅电，没有工作。好的，切断电，这个辅电不工作嘞，前级是不会工作的，难怪这位粉丝要去换这个芯片。我们来看一下芯片型号，有点反光，28C41，跟38系列的芯片差不多。好了，我们把板子翻过来，这就是辅电部分，这个电容是被拆过的。实测一下，电容两端是没有短路的。经过跑线，这个辅电需要工作嘞，需要控制泄露的电源过来，导通这支 Q301三极管。由它去控制 Q300 导通，导通之后呢，正路24伏的电源才会加到辅电。现在是辅电前后级没有电压，证明辅电没有得电工作。这支 Q300呢，它是 P 勾道的长相管，控制级需要得到一个低电频开启。先来测量它的原级，电压正常；测量它的漏级，没有电压。测量控制管 Q301 N 频管子的极电级是低电频。那证明这个管子是失控导通的，通过这个电阻来把 Q300三级拉为低电位导通。那为什么它还不通呢？经实测，它的接始电压不稳定，在0点几伏或者1伏左右跳动。好的，切断电，腕表直移二极管档，测量一下 Q300接始并的这支稳压二极管。实测导通值不正常，是因为746B。18伏的稳压二极管啊，这里可能有的老铁会问，为什么知道它是稳压二极管？一个是看它的石印，另外一个看这里的标注啊。一般普通的会标 D 什么，这个标 JD 什么的，就是稳压二极管。换上一支相同型号的，再次接入电源，测量接始两端电压，好，12伏稳稳的。测量长管的漏级，24伏稳定。测量辅电的输出，这一组有10多伏。再看现在的电流已经升起。测量直流高压390正常稳定，测量输出端220伏非常稳定。好了，此时我们这个无输出的故障就解决了。接下来带上一个负载测试一下，上电没有问题啊。带载之后电压仍然为220左右正常。好了，最后我们看了一个电源不工作嘞，我们要首先判断它的工作条件，盲目的去换芯片是解决不了问题的。感谢大家收看。